是不是很舒适呢？真的是超级感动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杨小贤。今天呢，我要来做床板的部分了。准备了纸箱，然后有几块纸箱，其实我已经偷偷裁好了。等一下我就直接边两边修，修好之后直接放上木板，就直接裁，这样应该会比较快，也比较准。那我们就直接开梁吧。如果做完了之后啊，这一片跟第二片是固定住的，然后这一片是要做可以掀的，到时候就是可以这样子掀，当椅背，这样掀开当椅背。OK， 那我们纸箱都量完了之后呢，直接放在木板上开裁吧。全部都裁的差不多了，再来修边，就一下应该就可以了。用 R 刀修边，怕等一下弄错，先拿废料练习一下。用这个10块钱把这个边边啊画起来，然后把它削掉。接下来把床架调整好，然后放上这个止滑垫片。我经过了一番测量之后啊，床架这样瞧来瞧去瞧了很久，大概瞧了4个钟头左右。因为还坐在上面想那个间距的问题，之后这边还想要再做一个木板，然后门关起来，这边跟前面也是会有距离的问题，所以这前后调整想了蛮久的。比较可惜的一点就是说，这个桌子现在虽然是放得进去的，但是我原本想说要把它放直的，就是它直的也可以进去。让旁边可以再多一点收纳，就是会凸出来，门就会关不起来。然后如果整个床架往前推，前面的空间就会变小，所以我觉得算了，那就放横的就好。就是这一点比较可惜啦。那基本上我都量好了，前后左右，我就直接上钉了。我们拿这种6分钉，因为它跟板子差不多厚。直接开锁吧。好了，刚用手转完了16颗螺丝，超酸。我有点想买起子机了，下次应该会有一台起子机。干木板啊都已经量好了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就是把这个凸出来的部分用笔把它画起来。再来就是梁要挖多深了。
我目测大概是6 mm 啊。这是我们刚画的框，然后这个凸点呢，大概就是1公分左右，然后这个凸点以外的地方大概就是6 mm 左右。那我们就准备开挖。先前已经用最快的速度先把倒角板做好了，它就是一个5 mm 的木板，还蛮简单的啦，反正就把它4个点把它锁起来。这一块就是修边机修出来，卡在上面，然后用修边机直接修出来，然后修边机会刚好卡在这木板，所以这是很好用的倒角板，然后就直接贴着我们画好的孔，再用这个居夹把它夹起来，就很好修边。然后我们现在先把这个距离调成6 mm， 我等一下应该会先用这块板试试看，先锯一个6 mm 的孔出来，可以的话再继续这样。这样测试过后，这样子是可以的，它都吃到管子上，之后这个木板就会比较稳，还是可以有一点微调的空间。差不多夹好了，那我们就直接开挖吧。好了，我们洞几乎都挖完，大概再把一些边边角角需要修把手的地方把它修出来就好。这是我们的第一块，这把手已经被我修好。如果要开后车门呢，只要在车内往后开就好。所以就是我有开这个凹槽，哇，一个凹槽大概都高，差不多有1个小时久。要弄得漂亮其实不太容易。再来就是我们的第4块，昨天晚上挖了一个洞，就是在车内就可以直接把它往前。温和的 ，OK， 我们板子都修好了，是很想要直接睡，但是还没完成。我会一样用火烤它，然后磨砂，再上护木漆，这样就有一致性了。虽然这面也不错看啊，不过因为德利卡是20年的车，我想要走的是复古工业风，就是整体感就是有一种工业风简陋的感觉，又配合我们的甲板。非常有工业风的味道，那我们就直接开烤吧。
我们刚正反两面都上好护木漆了，然后也搬进来，现在就非常平整了。啊，很平。那我们接下来呢，把这个板子固定，然后直接上锁。怎么锁在床板呢？这是床板的背面嘛，然后这个管就是用这种6分的水管管束，然后就直接扣着。这我先前已经上好漆了，然后直接用2根螺丝锁上去，这样就好了。床架测试就是，现在这个车是超级稳固的，整个人站在中间是稳固的，完全没有软掉的感觉。对啊，昨天也睡了1天，我们是2个人睡啦。这木板呢，其实大片不好站，我就是直接裁小片。这一片其实是长是145吧，我记得没记错的话，145还147，有点忘了。对，然后宽是45公分，这里有4片。去给建材行裁就1刀大概是10块，所以给建材行裁是蛮快，边只要用 R 刀修一修就好了，变成圆弧形。昨天睡得还不错，就是翻身的时候叽叽拐拐，因为没有锁嘛。今天已经锁完了，所以今天应该会睡得很好。那怎么睡呢？就先用登山睡垫简单的铺上去。然后换这边枕头，换这边家里的枕头，再来就是睡袋，这样就可以睡啦。是不是很舒适呢？真的是超级感动的。好啦，我们的床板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。喜欢我的影片呢，记得订阅。现在已经是我露营车的第4集了吧？你还没订阅吗？那还不赶快按小铃铛，还在等什么呢？那我要先睡了，记得订阅啊！晚安。拜拜，拜拜，睡了。颜色，本来这一块是很黑的，不小心烤太黑了。然后我用60号砂纸拼命的磨，把它磨白。可是它有点被我磨薄了，然后有点出现它的瑕疵。不过没关系啦，就是颜色差不多就好了。